他千万不要拿着这个2360万人的生命这个决定权，啊，然后曝光率，然后同时要去选举，就是对不起，已经有850个人，因为疫苗政策错误而死亡，这笔账联络网会算的，所以你认为他参选的时候，人家还是会掌握这样的生杀大权，你就专心做防疫工作，现在如果你决定要选举可以，你赶快辞掉，我真的非常反对，一方面拿着国家的资源，一方面又要去选举，一方面有总统加持，这太不公平。他难道神圣不可侵犯真的是在神坛上，尤其是他现在被大家点名说很有可能代表民进党出征这个首都，好，那你知道我们同台的时候，你只要涉及到就是说，欸，你只要批评到陈部长或建议，哦，善意的建议，立刻就有人就是拿出说，哦，他是国际之间认证的，那分数很高的，国外媒体怎么讲？那我就说，我坦白讲，政策还是要某种程度还是要监督啊，在野党他有权利来监督来讲话嘛，当然要监督啊。是啊，我坦白讲啊，现在变成说，总统提名的人先到中央去，然后制造知名度等等，然后下放去地方选举，这样不公平嘛。怎么说？拿国家资源去现在行政资源、名气，然后他再来选历练。第二个奇怪，你连地方经验都没有，怎么一下让你做中央？你还主管全国？那就全民护学会让你先当部长。当完部长有知名度以后，让你去选，那在野党永远打不过嘛。所以这些其实我认为都违反公平正义，所以我以后会谈更多的公平正义。公平正义，所以你主打就是公平正义。我特别就从庶民经济来谈公平，先谈经济，这个非常好。那将来说参政一样，你这个样子，那个当然先有知名度的人，那别人花再多的钱、再多时间都赶不上。我不管他在哪里哈，我要提醒一点。当全国都很乖乖的听他的指令，走到哪里要戴口罩，对，晚上不可以去社交的时候，他自己白天叫大家要怎么做，晚上居然被人家拍到不戴口罩去唱歌，去做应酬，你如何解释？我觉得他乖乖的把防疫工作做好，如果他觉得他愿意去挑战选举，我也不反对，每个人都有参选权，那赶快把指挥棒交出来，而不要一方拿着全国的这个健康跟生命这个大权在他手里，夹着这个媒体曝光率要去选举，这是不公平的。就你们一边防疫，坦白讲，有一阵子谣传说要到桃园选，是，不要小看县长啊，桃园。重点是，不要小看桃园乡亲的水准，我回去的时候大家跟我讲说，凭什么每次疫情发生都在桃园，你航空城，你当然经过那么多事，你要知道对航空城要怎么特别管制外来进出，结果每次桃园发生事情，那个病毒是你送过来的，就是国门呐、边境管理的问题。那你凭什么边境防疫，凭什么你这样就要来选桃园县长？我认为他最不可以考虑桃园县、桃园市、桃园县现在直辖市，现在叫桃园市。那首都呢？像连胜文那天提出质疑，哇，立刻被 K 的满头包。我就想说，因为不能够监督，不能够现在是这样质疑吗？既然已经很多的这个中央大员哈、被安排要去选举，我觉得就这点我也不要苛责他了。是，但是我是觉得他千万不要拿着这个2360万人的生命这个决定权，然后曝光率，然后同时要去选举，就是对不起，已经有850个人，因为疫苗政策错误而死亡，这笔账联络网会算的，所以你认为他参选的时候，人家还是会掌握这样的生杀大权，你就专心做防疫工作，现在如果你决定要选举可以，你赶快辞掉，我真的非常反对，一方面拿着国家的资源，一方面又要去选举，一方面有总统加持，这太不公平了。听说他们现在已经，国民党就是这样，所以我们抗争，我什么都没有，我可以当选，
因为人民会肯定我。